来邀请我们的另外我们的团队也是我们圣生的明星林圣彦，小弟啊，小弟啊，很小弟，帅哥啦，帅哥，谢谢，嘿，咱圣彦吼，要唱一首《理想》，这也是我们圣生为他量身定做的歌曲哈。是的，是的，好，那我们开始喽，《理想》林圣彦说 ，N 曲。现场朋友大家好哦，我就是圣彦，那这首《理想》给大家一个励志的想法，除了你们困难，都要认真的打拼下去哦。用坚强，奋斗路上困难重重，为前途坎坷嘛爱吞落去，心内随时爱有准备，风吹风中不知吹到位，雨水不知要落到几当时。我相信最后一定会胜利。各位来理想，嘿对，阿门快有啥物理想，阿好阿好问一下呢吼。嗨你好，嗨大哥大哥。咱圣彦吼嘛是漂泊好男儿啊。人生爱有理想，爱有家。哦，你袂使出错哦，出错哦。你梦中的理想，提醒我爱勇敢，向前冲。奋斗路上困难重重。为前途，坎坷嘛爱吞落去，心内随时爱有准备。风吹风中，不知吹到位，害我错一条。雨水不知要落到几当时，天袂人紧，地袂不白银。坚持是我的名字，我相信最后一定会胜利。奋斗路上困难重重，为前途坎坷嘛爱吞落去，心内随时爱有准备。吹到位，雨水不知要落到几当时，天袂人定，地袂不白银，要成功靠家己，理想坚持是我的名字，我相信最后一定会胜利。我的朱启林，谢谢，直接下台了啦。我知道，以我的访问，我讲吼，哎，阮圣彦唱了安怎？你感觉安怎？伊讲我袂歹呢，这少年吃烟头唱歌阁真好听呢。啊，一定袂歹，我无先做外歹啊。啊，你烟头啦，你老母来生了好。我较输恁翁。好，加讲诶，拜托，阮咱伫我心目中是100分的，敢无？你算什么东西？我加一分。
还是要给酒酿。好啊，谢谢谢谢，刚才盛宴哈，啊，但有唱野歌，唔知要全是会当歌进去门屋。